非常高质量的往前球。漂亮，回头球，双方应该都是消耗了比较多的体力。那这样的感觉像是攻防大战。判断失误，界内。下手非常被动的勾对角，10-7。11-7，周文龙在第二局领先4分。高了，周文龙刚接完这一拍，其实也是由于挨了一下网带的原因。
8-13。反攻的时候太偏了，14-9。放网的意图太明显了，董帅，而且放网的质量也不高。还了一个。董帅在网前也是给周文龙形成了一定的压迫感，放网的时候也进一步要求自己放的质量更高。界外了，回球的速度太慢了，给的球也比较平。这男子单打可能也不像说女子单打那样拉掉球，有机会下压的时候绝对不会放过。杀完这一拍，董帅的重心已经完全回不来了，这一拍应该是奋力的一搏了。我觉得和周文龙这样的又能磨进攻又凶狠的这样的选手太累了。
两人又是最后还是董帅往前反拍放网出现了失误。机会球，长点，20-15。回球出界，21-16。而沈阳机床的周文龙2-0战胜了湖南省广东商会的董帅。那这样在前面四场过后，应该说这样的最终的一个比分还是，听说应该大家之前都预判到了，前面两场双打，两场单打过后，双方战成2-2。